一根钉在等待动力，一颗蛋在等待爆发，一杆枪在等待主人。是这样一家公司，上海海航机械有限公司，实现了钉、弹、枪完美的结合，催生了建筑行业的创新革命。上海海航机械有限公司以军工技术为依托，是全球最早研发射钉紧固技术的专业生产厂家，代表着全球射钉紧固技术发展的前沿水平。产品在建筑、装潢、安装、造船、冶金、电业、矿业、国防施工等众多领域大显身手。新一代产品保持同业难以逾越的技术壁垒，比同类传统产品具有不可替代的优势。新一代紧固系列产品有如下创新优势：一、安全。火药燃气通过活塞间接作用于钢钉，速度较小，减少对机体的破坏，取消了易爆击发药，在常温空气中不自燃不自爆，锤击摩擦不引爆，施工过程无需电源无需登高，减少安全隐患。部件组合合理，包装运输储存使用更加方便。二、环保。与传统施工使用冲击锤发生的高分贝噪音不同，新型施工器具无高分贝连续噪音，有效地解决施工中对他人的影响，无灰尘，最大程度保护施工工人的健康，这既是施工人员的福音，更是社会的福音。三、穿透力与承重。射钉按照标准混凝土设计，穿透力可洞穿8毫米钢板，经权威部门监测，单钉承重可达550公斤。四、降本增效。产品替代取消了原有射钉弹所用的铜壳，节约大量有色金属，同时降低了制造和使用成本。在现场不具备电源的情况下，可以不间断施工，顶面施工8米以内都可以无需登高设备施工，每一个枝干的施工时间约15秒，大大提高施工效率，是旧工艺效率的10倍，大幅减少人工成本，这还只是点上的一本小账。五、工程项目综合效能倍增。创新器具带来工程进度加快，工程周期缩短，单个工程项目综合成本降低，节余时间可以承揽完成更多的工程项目，这将是一本富有前景的大账。六、军工技术、军控材料专利保障。系列产品通过民企工业民用枪支弹药质量监督检测中心检测，各项性能指标符合军用标准 GJB9001A 2001的要求，本产品为特许生产。七、保险。为了保障各方安全，公司推出的系列产品在太平洋保险公司购买了大额保险，确保大家放心使用。上海海航生产的紧固系列产品拥有多项自主发明专利，先后荣获伦敦国际专利技术博览会金奖、亚洲国际新技术博览会金奖、中国高新技术企业上海科技博览会金奖、上海科学技术委员会认定为高科技产品、上海市火炬高新技术产品。美丽的花儿谁来摘？甜蜜的果实谁来采？是这样一家公司，实现了该创新产品在上海的成功首发，开启了面向全国走向全球的战略布局，
新一代射钉发射紧固系列产品投放市场后，上海建工、上海同济、星杰、金螳螂等建筑行业金牌单位竞相合作，建筑装饰市场对本产品的追逐与热捧蔚然成风。短短一两个月时间，上海中心、上海虹桥国家会展中心、上海来福士广场等经典工程相继使用，中小工程更是不计其数，获得建设单位、施工单位、作业人员交口称赞。新一代射钉枪、射钉弹震撼登场，充分见证了生产工具推动生产力发展的不变主题，生动诠释了科技创新推动社会进步的哲学真谛。一根钉在等待动力，一颗弹在等待爆发，一杆枪在等待主人，慈悲的主人，海航机械，用它来拯救一个劳苦群体。幸福的主人，有缘的你，用它来开垦一块人生福地。秉承合作共赢、健康持续的原则，以利国利民为己任，诚邀有缘的你共襄盛举。